好，我对昨天那个直播会啊，就是那个网工必备的工具，这么那个大集合啊，我们花了差不多2个小时进行了一个讨论，然后得到的结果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好吧？那么红色呢是我推荐的收费版本，然后呢绿色呢是我推荐的免费版本。没有加颜色的呢，就是我其实也无所谓啊，其实我也不太在乎啊，就是能用就可以，基本上是这样的。整个呢还是比较主观的，然后呢，整个过程呢是没有恰饭的啊，也没有谁给我钱啊，好吧？当然希望有金主爸爸给我钱啊，但确实没有啊。好，下面呢我就来说一下，好吧？我说一下我比较有发言权的，好吧？那些可能有些东西呢我不一定有发言权，但是我觉得我比较有发言权画图这块我比较有发言权，因为我画的比较多啊，大家也看过我画的画啊，画的那些图。我就推荐 Viso，虽然说有很多人推荐了很多软件，好吧，但是呢，它不能满足我的要求，好吧，不能满足我的要求。那么原因很简单，Viso 我给你简单解释一下啊，在这个你可以看一下那个详细的录像。Viso 呢，比如说它能够画一个这样的东西，我稍微给你展示一下效果啊。就是你其他软件，你首先你能不能够画类似于这样的东西啊？就是这样一个半圆啊，Viso 画我只是这么一个弄啊，就是你能不能够很好的画一个半圆，就是这么一个东西啊，就是这么一个有弧度的东西啊，好像我看很多都不太能够画得出来，就这种东西啊，就是这种一个半圆圆弧。啊，不是圆啊，不是圆，这不是圆，是一个这个长方体，然后这是两个倒角的，你看你画不画得出来？还有一个呢，任意形状，一个封闭的任意形状，注意是一个任意的封闭形状，注意，然后呢，任意的一个封闭形状，然后呢，我可以去填充颜色，你看你能不能画得出来？这第二个，如果说你能画得出来，这个你找我啊，你能画出来这种半圆带弧的。啊，这其实不是圆啊，这是一个长方形，然后带弧的啊。然后呢，一个封闭形状，任意形状，任意封闭形状啊，任意封闭形状啊。然后呢，封闭了之后呢，里边我可以填充颜色，然后呢，边缘呢我可以这个去这个线条我可以调颜色，你看你能不能做得出来？还有一个就是，比如说我这个路由器，我这根线我要手工的。我要手工微调，让这根线真正的像素级别顶死这个边缘，啊，不是那种差不多啊，不是那根线进去了一些，不是那根线还缺一些，这不行啊，就是一定要几乎是像素级别的顶到这儿。那么也就是说呢，Viso 有一个微调功能，就会放大，然后特别小的，基本上是一像素一像素的调，然后呢把这根线真正的顶到这儿啊，不是那种自动的吸附式啊，吸附式的我都不行，吸附式的我用不了啊，就是要那种像素级别的贴到这个边缘。好吧，不是进去一个像素，也不是出来一个像素，就是一定要顶到这儿，能不能够实现这个线这个东西的一个极其微小的一个微调？好吧，如果说你有这个功能，你找我，那我特别希望有这个功能。反正现在我发现这3个功能，我现在就觉得 Viso 可以用，好吧？特别是这个功能和这个功能，好吧？第一功能我觉得可能也有些能实现，好吧？但是你跟我说，好吧？这个问题啊，好。所以说呢，画图基本上我看了，没辙。我本来认为什么都可以啊，他发现其实跟 Viso 还是有很大差距，很多软件好像根本都不懂我想怎么画图啊，好吧？好，然后截图我也非常有发言权啊，Windows 我强烈推荐他们家，好吧？虽然说我没有掐他们饭，但是确实好用啊！我现在用 Mac，我最怀念的2个软件，一个是画图的 Viso，一个是这个 Windows 的截图，相当好用啊。然后呢，Mac 呢，我找了一个这个版本，基本上也行，基本上也能够和它匹配，但是还是有差距，啊，整体有差距但这个也很贵，这个便宜很多，这个比较贵我说一下我截图有什么需求，虽然说也有很多哥们儿提出了很多截图的东西，截图你们真没有发言权，因为我这人一连截1万幅图应该差不多，然后呢，差不多有时候一天都要干200-300幅图。那么每幅图呢，我只能花，你要理解每幅图我的处理上面只能花10秒左右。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就需要一个非常好用的截图。好，我说一下，如果说你的截图软件能够满足我的要求，你跟我讲，好吧？第一个功能就是重复截图，就是截相同位置，啊。然后呢，你看啊，比如说有时候我再翻一个位置，我再截，你看又出现相同位置，很快啊，我只要一个快捷键，然后一个回车，我就截图了，就是重复截相同位置啊。这个我相信很多功能都有啊，这没有问题啊。然后呢，能够很好的套圈，很好的套重点，然后呢，有一个可以这个顺序1、2、3
这个顺序，没问题，好吧？这我觉得很多还是可以的。还有一点，我能够这样，我能够截100幅图。就是我先咔咔咔，我截100幅图，你看下面我都能够看到每一幅图。就比如今天啊，比如说今天我在弄那个东西，我在装一个软件，那你看我能够去截100幅图啊。比如说我要截100幅图，截完首先截完之后呢，下面能够预览，我能够看到，我大概能够看到这是哪幅图啊，大概我能够预览一下大概这些图，好吧？你看这些注释就是我这个做出来的啊。好，那么然后呢？我能够快速的预览我是哪幅图，理解？我能快速预览哪幅图，然后呢，我再就是先咔去截100幅，你先得下面给我保存着，然后呢能够有预览，你先来100个，好吧？然后呢，我回来再一幅一幅图呢去套圈去做注释，有没有这个功能？好吧？任何一个满足不了，你别跟我说了，好吧？因为我这么不夸张的说，Mark 上面能买的截图软件，我60%都买了，花真金白银买的，没有。最终还是觉得，这个好像还是基本上能够实现要求的，其他的都好像怎么都缺点腿儿，好吧？如果有更高级的这个软件我没有用过啊，这个软件也是一个哥们儿推荐的，你们也可以尝试一下，反正我没有用过啊。反正 Mark 推荐它，然后呢，这个 Windows 推荐它截图啊，我觉得这2个算是我最有发言权的啊，其他的就谈不上了吧。其他的比如说录屏，其实录屏虽然说我也是个重度录屏的这个用户啊，但是呢，录屏的东西你只要调整好了，每次打开关闭就行了，没有这些截图和画图那么多事儿，好吧？录屏呢，反正 Windows 的这个韩国这家的这个软件，我觉得还可以。啊，因为我用过一段时间，后来它没有 Windows 版，然后换到这个 Mac 上呢，我用 OBS 来录像。OBS 呢，反正我也没觉得它有多好，所以其实我也没有推荐。反正我觉得用起来挺别扭的，只是说呢，我这玩意儿呢被我的徒弟给我调好了之后呢，我觉得反正我就打开用就行了。所以说呢，也不能说它好，所以说我也没有啥可推荐的。反正把 OBS 呢录像 Mac 上也还不错，好吧？但是 Windows 上这个软件我觉得还是可以，我用了一段时间，效果还是很不错的，好吧？他们有的还不错啊。OBS 呢录像反正就可以吧。好吧，我只能这么说，所以说你看我没有推荐。还有一个，这3个是我比较专业的，好吧，我推荐的比较专业的。好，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Telet 和 SSH 这个软件。那么当然呢，这个老牌呢是 Security 啊，我相信入门网工的应该都会用过这个软件。那么其实呢，我的 Mac 上现在我主用的呢也是它但是呢，我也并不太推荐它。说实在的，只是 Mac 好像也没什么太多可选的，所以说我用 Security，它还有很多缺头的功能。我建议大家去了解一下 Windows， 了解一下 MOBA 啊 ，MOBA 我觉得功能很不错，不仅是 Telet、SSH， 还有这个 RDP 管理 MOBA 都很不错，好吧？可以推荐一下啊，当然这也是收钱的啊，但免费的功能也行，但是数量比较少啊。MOBA 我就可以推荐一下 Xshare 呢，我也用过，但是呢我没有太多发言权，但我知道它很强，好吧？我知道它很强，我也用过，但是我用的比较多的呢还是 MOBA 啊。Xshare 呢也是有哥们儿强烈推荐啊，对，也跟我聊了强烈推荐啊，我也知道它很强，所以说呢我也推荐一下，但是呢我确实用的 MOBA 会特别多一些啊，好吧？那这是 SSH 的这个软件给你介绍一下，因为这个软件我也没有用过，在 Mac 上面的Windows 上面我不知道能不能用啊。那么这哥们儿有一哥们儿强烈推荐他，说他是有个什么样的需求呢？就是想把这些连接方式能够同步到云端。然后这样的话，不管到哪个机器上面，它都能够把这个连接方式呢能够提取下来。当然了，这个存在一定安全问题，因为有些哥们儿又来说它都有安全问题，好吧？但是呢，那哥们儿说我就要这个需求，就是说我希望把这个东西同步到云端，然后呢，我在任何一个机器上呢都能够去得到这个信息，都能够同步这个信息，得到这个信息。那么这家软件是可以实现这个功能的。因为我们这些我认识的人很多，好吧，他们有各种各样的需求。这个哥们儿就有特别特殊需求，说一定要买他的但是这个价格很贵啊，这个价格好像很贵，各位注意很贵，好吧？如果同步到云端的话啊，这个呢我没有用过，但是我看了一下，是一个哥们儿推荐的，是免费的。免费的，而且功能我看也还不错，这是免费的啊，前面这几个都是收钱的啊，全部收钱啊，这个是免费的，我看了一下也还行，你也可以去尝试一下，好吧？这是免费的，我可以，因为是免费的，因为前面都要给钱啊，这免费的，所以我推荐一下反向代理这个 FRP， 但是反向代理东西其实也比较多啊，就是登录到一个设备上装它，然后呢它帮你反向代理连接到，其实可以连接到其他的设备上面去。
反向代理。好，console 口工具就是说，这其实就是我的Mac 的 console 口有个神器啊，当然我其实用的也不算太多，但确实比较牛。这个我不知道是不是只有 Mac 版。就这个软件啊，这个功能很强，你们可以有时间，你们可以看看 B 站上有些哥们儿来介绍这个软件的使用，好吧？这个确实是比较牛逼，而且它的命令是可以有效的复制和编辑的，而且是成块处理的，你们可以了解一下。我也不是很专业，但是我知道这个软件很强，console 工具你们可以去了解一下，好吧？文本编辑呢，基本上就是有时候我会临时的去记录点东西啊，真的就是临时记录点东西，所以说呢，我肯定是不想给钱的，所以说我肯定要免费软件啊。这个 Sublime 我用的比较多，就是临时的一个东西，反正我不想用 Notepad 啊，太 low 了啊。它呢，曾经有段时间我还用它开发过 Python 的东西啊，后来实在是觉得太难用了啊。开发还是用 Py 项啊，专门的 IDE 啊。但是如果说以普通的文本编辑的话，我觉得 Sublime 还是非常不错的，很好用，好吧？也是免费的，也不给钱Mac 上呢有这个软件，这个软件也还不错叫 Boop。它的我经常会用的一个什么点呢？比如说我做一个这个 YAML 的然后呢，它你看按住 Command 和 B， 然后呢你可以用 YAML 转到 JSON 然后呢又从 JSON 转到 YAML， 哎，这个功能我用的很多，这个我觉得我用的很多。你看它有贝斯644的解码，因为这是我经常用的，好吧？你看 URM 解码这些全部都有，所以它这个转换能力呢很爽所以说呢，这也算是我一个重要的工具在 Mac 上的，好吧？Notepad 加呢，反正很多人也推荐，但是今天有个哥们儿说这个软件有一个安全漏洞他说不要让我推荐它反正我也不知道，反正有哥们儿在说，我就给大家提醒一下，好吧？反正 Sublime 我用的比较多然后这两个软件反正用的比较多，普通编辑呢我会用它，然后呢做一些转换呢，我用这个 Boop Mac 上有，好吧？远程桌面管理呢，我用的如果说 Windows 的话，因为这个 MOBA 没有 Mac 版，它的 RDP 管理也不错它去连接 Tail SSH RDP 也不错。然后呢，如果说是这是免费的这为什么会变这种颜色？这是免费的免费的这是免费的它是免费的。那么我现在用它的就是用 RDP 管理就是我用它来做一些 RDP 的管理。就用它 RDP 管理，就是有时候我要连接一下 RDP 的设备这是微软自己提供的 RDP 的管理，我觉得还挺好用的，好吧？好有一个哥们儿推荐的这个软件，你们可以看看这个超链接这个你搜这个公司吧，然后它的那个一个 RDP 的工具，我记得我今天上午还下载了我看了一下界面，我感觉还不错，而且好像也是免费的。RDP， 而且它不仅 RDP然后呢这些 SSH 都还不错，你们可以去了解一下，好吧？我觉得这个软件我今天早上下载了，我看了一下还可以好，笔记工具呢，其实我也不是很在乎因为我这人对笔记要求不高，因为笔记就是帮我记一些我容易忘记的一些经常发生的一些事情，好吧？所以说呢，对我而言呢意义不是很大。反正我现在呢用的是以前用的有道云笔记，现在用的 Notion。我知道很多哥们儿用印象笔记，还有这些，好吧？这些其实都可以用。对我而言，因为对我而言要求不高，因为我是一个讲师，所以说呢，我最终你要说我是什么，是我的笔记，就是我的 PPT。我最终会把我所有的东西都整理好，成为 PPT。不仅给你们讲课，那其实也是我自己的笔记。所以有时候我查我的 PPT，当然查 PPT 的效率有点低但是我老是记得住大概什么东西在哪儿。所以说我基本上我查 PPT。反正我是一个很奇葩的，在这方面很奇葩的笔记软件对我的作用不大，我只是记账用的，好吧？反正现在用 Notion 好像用的还比较多。比如说今年我进化论，我准备讲一些什么样的进化论？比如说，我有些什么，比如说我可能还有什么东西，就我经常说我进化论有个小本本就记一下我什么东西还没有讲。反正这个里面应该就是我准备要讲的，我给就简单的留了一个网页界面，然后便于下次我想讲一个进化论的时候呢，从里边就挑一个出来。
反正我用不上什么高级功能，好吧，反正 Lotion 反正我在用，因为它比较时尚，很多人用，好吧。好，思维导图呢更神奇，我基本上从来不用思维导图所以说我也没有什么特别好推荐的，我就 Xman 的这个好像我们的前一堂的几个老师在用，好吧，上次我们讲那个这个大话云计算、大话网络安全，那个马老师和杨学宝老师都用，但是我是真的从来不用所以说我也没啥可推荐的，随便给你们写了一个，好吧。然后 IDE 呢，这个当然了，我玩 Python 的，可能大家也知道，我肯定 PY 呛VS Code 呢，微软的这个肯定也不错，但是反正我有点不适应 VS Code，我 PY 呛用习惯了，所以说一到 VS Code 我就开始懵逼，所以呢，我基本上呢用 PY 呛，当然 VS Code 我也知道很强大的一个工具我也不能说别人不好，所以说我也推荐了，好吧。为什么要用 PY 枪呢？就是说，主要是用 PY 枪呢，其实这些 MD 虽然说有些人推荐 MD，但其实呢，我要玩 MD 的话，我用 PY 枪来做 MD，然后呢，它有 Git，然后可以推到 GitLab 上面去，然后呢，实现一个保存然后可以版本控制，所以基本上 MD 我也用 PY 枪来做，好吧？那也派上写代码肯定也是 PY 枪来做，所以说我是 PY 枪的一个中度用户我是一个 PY 枪的中度用户，Visual 的中度用户，截图的中度用户。录像是中度用户，但是其实不在乎我确实不在乎这些 SSH 呢 MOBA 我应该用的比较多 MOBA， 因为我的跳板机，我的一些跳板机都是 Windows 的，所以说 MOBA 我用的也比较多，其他的就不是很在乎了，好吧。那这些呢，基本上就是我们的昨天的一个共享的一个内容，好吧？那么我给大家来整理了一下，来做了一个录像，希望大家能够对大家有帮助，好吧？也希望下次我们的吐槽大会或者说呢，我们会经常做一些直播，我们会共享一些更有趣的一些工具，我们也会找一些工作多年的网工来给大家做一些分享甚至呢，我们也会拉一些国外的，像台湾的、澳大利亚的或者加拿大的一些哥们儿来分享一下他们公司和海外的一个状况，好吧？希望大家能够关注我们前一堂的我们教主的直播，好吧？好，今天到这儿